在市长的提建议之下，市府交通局长王明德甲新营的这停五立体停车场的通报厂商举行着签约仪式。这工程总经费3.7亿，完工了将提供着218家汽车停车格，各有64家机车停车格，就连电动车也有规整的专属的充电站。建筑一个这个4+1层的这个立体停车场哦，那这个建筑完之后，总楼面面积可以来到2400多平，我想我们把它平面做立体化，这是预计在明年初就可以来动土。我想开始动土之后，可以一边设计一边来这个做营造，所以我们可以让这个整套的这个工的时间可以压缩在最短。要来解决到停车的供需无够问题，市府积极争取增加立体停车场的经费补助。台南市累计总共13处，金额超过着80多亿。新营天五立体停车场是规模排在前五名。那总共在我们担任市长目前为止，这5年多来，总共有发包了13座立体停车场。提供了3300多个汽车停车位，2250几个机车停车位，那能够让有限的土地能够做更多的这个使用。你透过着厂商提供着这个动画，会当来看到这个位在东兴路卫生局边的停车场，未来将是一栋4层加1层的建筑物，而且总面积有759平。第二层到第四层是汽车停车格，而且楼尾顶是电动车的专属充电桩的区域，一楼来保留作为着多目标的使用空间。那这个立体停车场总共耗资3.7亿，那总共可以提供218个汽车停车位，还有64个机车停车位。那这是一个中央跟地方协力，能够提供大兴营区民众停车便利的一个很好的措施，多了许多黄金宝地的这个一楼的多目标功能使用用途的空间。在这个停车场来采着通报方式来做着办理，市府交通局表示，哪做哪设计会当来加速着整体工程进度。今仔日签约了，有计114年的年初来动工，115年底来完工，到时将导入着智慧化的停车管理系统，提供着优质的停车服务。南天新闻台新闻采访报道。